一下车，气冲冲黑衣男手持球棒，直接往引擎盖上重重敲了下去。警告意味浓厚，吓得小黄赶快倒退撸。这时候对方还不肯罢休，接着走到驾驶座旁呛瞎小黄，再度往后退，但因为一旁还有车辆经过，让他动弹不得。黑衣男却捡起地上的球棒，往前方玻璃疯狂猛敲。这一敲，计程车挡风玻璃被砸出一个大洞，车身钣金凹陷掉漆，大过年砸毁生财工具，让司机无法继续开车做生意。但整起冲突到底怎么发生的？大年初三晚间，新北市淡水问蒋在回家途中遇上黑色轿车没打方向灯，违规变换车道，他赶紧按喇叭提醒，就是这一巴引发对方火气，500公尺之后把问蒋拦下来，还下车攻击。他是说先去给那个修车厂估价看之后，啊，我们等我们找到那个嫌犯通知到案之后，他会一并来提出那个告诉。大过年遇到拦路恶煞，问蒋好无奈，不仅不能开车赚钱，还要面临大笔修车费用。再看一次砸车嚣张模样，问蒋只盼警方能赶紧将他绳之以法，别再有人跟他一样倒霉受害。记者王志文、李玉涵，新北报道。